成年的孟加拉虎会用双脚行走，它们是群居性的动物，因此有的时候也会结伴奔跑。两只老虎跑得快的童谣就是这样来的。在西伯利亚的亚马尔半岛上，有一个日照良好的天然洞穴，这里是野生孟加拉虎的主要栖息地，它们在此繁衍生存已有数百万年之久。除了是动物学家们的生态宝库，同时也是险恶的老虎洞窟。这个危险的洞穴里有许多动物学家在考察过程中牺牲，但这丝毫没有减退他们研究老虎的决心。这个令人钦佩的精神在学者同仁之间常有着同仁志在虎之穴的美称。成年的孟加拉虎会用双脚行走，它们是群居性的动物，因此有的时候也会结伴奔跑。两只老虎跑得快的童谣就是这样来的。这是还没有长大的孟加拉虎，它们毛还没有长齐，眉间的虎纹是很容易分辨的特征。再过16到20个月，小老虎们的体型就会增大4到6倍，也会长出完整的虎皮，开始它们的独立生活。孟加拉虎的瞳孔遇到阳光会收缩成一条线，这是所有猫科动物都有的特征。而控制瞳孔缩放的括约肌以及它们全身上下的括约肌都是统一由脑干控制的，因此当它们在大太阳底下的时候就会急促地喷出扁平窄小的便便，这还真是不可思议。这个现象以黑色素较多的猫科动物最为明显，因此也被称为黑猫窄疾便。年轻的小老虎不懂规矩，常常来骗来偷袭，被攻击的当下它大意的没有闪，棕色的眼睛立刻就失明了。棕色眼睛的老虎比较容易失明，因为幼小的老虎还没有养成辨识敌人的能力，同伴有着棕色的瞳孔就会被误认为是棕色的狮子。支持这个说法的学者们组织了一个叫做太极宗师的学派，但目前还没有被很多人认同。这只狗以为自己是一只孟加拉虎，他看到自己的老虎同伴简直开心极了，他真希望自己可以拥有一对翅膀，可以轻轻飞起来，头也不回地去找他的老虎兄弟。他不停摇动尾巴，同时大声吠叫，隆起胸膛，想让老虎们注意到自己的存在。这个把敌人误认为同伴的生物行为，就是动物心理学上相当知名的费玉轻装飞龙兄虎弟现象。一只流浪老虎一年会生产2到3胎，每胎可以生下4到6只小老虎。长期来看，如果每胎大约有2只存活，那么一只没有绝育的母老虎就会产生上千只的后代。这么多只老虎一起流浪，虽然很壮观，但是在野生环境之下，如果不加以控制，只会有越来越多的老虎受苦。这群动物学家冒着被吃掉的风险持续踏进他们的栖息地，试图捕捉这些老虎，执行 TNVR 计划。 TNVR 计划和我们熟知的 NTR 计划是不一样的东西，是捕捉、绝育、施打狂犬病疫苗再放回原地。除了帮助他们预防生殖系统的疾病，也期望能借此阻止流浪老虎的增加。在这个危险的栖地里，动物学家们的绝育计划持续进行着。台湾之星爱护动物协会8年以来已经为将近14万只流浪犬猫绝育，改变数以万计生而流浪的命运。现在他们有一个叫做浪浪走春去的义卖活动，入手年节必备单品还能帮助流浪犬猫，
义卖所得扣除成本，将全数投入流浪犬猫绝育计划。动物新天频道，和您一起关怀流浪动物，终结流浪。